V12宝马发动机，劳斯莱斯同款的，当年落地快300万的。基本上保养吧，在4S店保养的吗？在4S店保养的。这个发动机的声音明显不对，机油没上来，这个车要开下去啊，发动机就要拉缸爆走掉了。还好大哥及时开到厂里面来了。有没有大神知道这个是什么坏掉的吗？漏机油漏得这么严重，正是不对的。担心机油少过多之后，然后你一直开，担心是磨损掉。这个盖子要打开，然后看一下重时。反正这种 V12的，你随便拆什么发动机都是要落下来。对，你没空间，它没空间，是麻烦啊，而且一般人他敢动它。对，好来，饼。目前呢，这台宝马 N74 V12的发动机，我们已经把它落下来了。左缸裂跟右缸裂的气门室盖呢漏油的比较严重，包括油底壳以及油管，机油漏到只剩下1点几升了。而车机系统竟然没有报机油泄失的这个故障。车主呢，在不知情的情况下还一直在行驶，等到他发现的时候，这个发动机的异响已经特别严重了，于是呢赶忙开过来找我们做检查。检查发现机油格里面有离粉，所以呢怀疑这台发动机内部磨损比较严重，于是呢把发动机落下来。我们现在准备把2个气门室盖给它拆开看一下，如果发动机磨损严重，这台发动机基本上废掉了，没有个20万基本上下不来。这台发动机要是拉缸了怎么办？如果要弹缸了又怎么办？最近的弹缸仔闹得这么凶，会不会被网暴啊？感觉有点怕怕的。这个造成发动机异响的根源，我们是需要拆掉正时盖，还有发动机的油底壳才能够处理得好的。我在这边呢就不说是什么问题造成的，不然一我同行的兄弟就会说这么简单的问题，别人都是秒杀，为什么到我这边还要搞得这么复杂，检查了这么多东西，还要把发动机落下来？当然，如果还有兄弟不知道是什么问题造成的，你们可以去看一下评论区，绝对有大神告诉你是什么东西坏了。这台宝马760 V12的发动机呢，我们呢已经全部给它准备完了。这一次呢，落发动机下来，并且分解，主要准备一些漏油、漏水以及烧机油。烧机油更换了一套气门油封以及一些废气阀。那漏油呢，主要是把整车的密封件全部一起呢给它更换掉。这4条啦，机油的散热气管。用的都是宝马原厂的，这是拆下来的旧件。这2条，一条呢2000多块钱，这一条呢会比较便宜一点，这一条1200，另外这条呢会比较贵，这条2700，这4条下来就1万出头了。760真是超前。这2个是气门室盖垫，宝马原厂的，这个其实还挺良心的，一条呢350块钱，2条呢700块钱。小油底壳垫，宝马原厂的，这一片呢700块钱，大油底壳垫。这个呢900多块钱，宝马原厂的，包括前车的油封、密封件、前端盖、后油封也全部一起呢给它准备掉。宝马80%的发动机烧机油可以直接更换一套气门油封就可以解决了。这个水箱原车呢也漏水了，我们给它换了一个原厂的代工件，1800块钱，包括一条上水管，宝马原厂的一条700块钱，以及呢一条中龙的水管。这一条呢不要看它小，这条很贵，这条要900多，宝马原厂的。这台车其实花了比较多的钱，就是在治理烧机油，以及呢落发动机、分解发动机。我们落发动机吊装工时呢2800，分解处理漏油以及呢治理烧机油3600，工钱呢 N74的12缸的6000块钱，这个在行业标准应该算行情的。我把这份清单放在视频最后，如果有需要的兄弟可以点击收藏下来。好，来启动。你看，吸完之后的 V12就是这么稳，声音就是这么安静。走，我们去给它试一下车，感受一下 V12的动力澎湃。760的0到100啊，只需要用4秒的时间就可以搞定了。对于传统燃油车来讲，这绝对是一个独差横风的存在。说一个冷知识哈，宝马760的仪表虽然最高速度只有260，但是呢，只要你敢开，可以开到爆表的。评论区有没有大神晒一下你们开爆表的照片？现在呢，我们高速的也跑了，47啊，红绿灯底下也跑了，车现在特别安静，特别稳。这台车花了小钱，把大问题特别解决了。走，回去换车。